大家翻到圣经箴言十四章，这花被凋零，草被枯干，唯独耶和华的圣言是不变的。我们说要学习，说要信靠，说要传讲，靠着主的恩典，更要不断施行的，就是上帝不变的圣言。在箴言的十四章第一节说，智慧妇人建立家室，愚妄妇人亲手拆毁。各位弟兄姊妹，在这段经文中就特别讲到一个智慧的妇人，她在家庭中是出于何等的举足轻重啊，至关重要，甚至能够决定这个家庭这个婚姻的生死什么存亡。所以说我们晓得家庭是教会的根本的单元，如果我们没有一个一个的家庭，教会何处来？家庭也是国家的根本的单元，如果没有美国的这些家庭，那美国的公司，甚至美国的大学啊，美国整个的啊立法、执法、司法的这个三趟马车到底怎么运行？兄弟兄姊妹，家庭实在是教会之本，家庭也是国家之本，但是在整个家庭中，夫妻关系又是家庭的根本，同时妻子在家庭中的角色和功用又是夫妻关系的什么根本。所以在这段经文中就特别讲到，我智慧妇人建立家室，愚妄妇人亲手什么拆毁。所以今天我们在这母亲节的时候，我们正道的题目就是智慧妇人建立家室。我愿主恩待我们，使我们在我们的家庭中，使我们在教会这个大家庭中，我们都能够有一个感恩的心啊，各就各位，确确实实一同建立家庭，确确实实一同建立教会，是主的名在我们中间得到荣耀，使我们个人也在上帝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好，我们祷告。天父上帝，在这母亲节的时候，我们特别向你献上感恩和赞美，谢谢你不仅自己做我们的天父，不仅设立教会做我们属灵灵命的母亲，也在家庭中设立了母亲这一神圣的职分，那推动摇篮的手，也是推动世界历史的车轮的手，但那推动摇篮的手的背后，主有你大能的慈爱的膀臂，也在推动，也在保守，也在驱动。主啊，求你使我们得见你在家庭中设立的母亲的职分是何等尊贵。主，求你使我们得见在世界历史过程中你设立的教会的职分，作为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是何等的重要。主，更求你使我们得见你在家庭中，在教会中，你的膀臂是运作万有，使万事互相效力，使爱主的人得益处。谢谢主，奉耶稣的圣名。对，今天其实这几天我的心情还是比较沉重啊，预备母亲节的信息啊，也特别想到我的母亲，说昨天晚上为了纪念我母亲，我就把胡子刮掉了啊，因为原先我母亲一见我的面就给我刮胡子的，不管我多大了，在母亲面前总像一个什么孩子，她总要按照她喜欢的形象来不断的雕塑你。所以我们看到人的啊，母亲在一个人的生命中所发挥的作用，真的是啊，中国人说儿行千里母什么担忧啊，又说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什么衣。哪怕在美国既有母亲节也有父亲节，我们想到不管是父亲节或者母亲节的时候，到底给父亲打电话的多还是给母亲打电话的多，那就说明我们的母亲真该受到赞美，我们做父亲的真该深刻悔改。为什么没有那么多人给我们打电话的？
就让你要付出多少爱心和辛劳，用爱心得到爱心的什么回应啊？这个方面我们种什么收什么，神是欺瞒什么不得的。兄弟兄姊妹啊，在母亲节的时候啊，我们啊特别啊纪念啊我们的母亲啊，特别尊重珍惜啊我们家中的母亲，也特别在教会中啊弟兄姊妹能够啊各就各位啊，使教会作为上帝所赐给我们的属灵的母亲啊，也能够得到心意的什么满足，也能够不断的有荣美的果子，能够得以长大，得以成熟，得以展现出来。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讲到智慧妇人建立家室的时候，当讲到我们作为上帝的儿女，我们要行事为人与蒙召的恩相称，使我们所在的教会也不断兴盛不断发展的时候，其实感恩要从悔改做起。如果我们没有悔改，我们盯着的总是我们没有得到的，盯着的总是我们不满足的。如果你没有这样的啊，如果不从那种自私自利自我中心这个念头这种根基来忏悔来悔改，那我们总是盯着不满足的地方，总是盯着不满意的地方，总是盯着别人对我们不起的地方，那我们有哪有感恩之心呢？我们这样沉浸在自我之中，老我之中，自怨自恋，我们哪有拓展，哪有开放，哪有成长呢？所以弟兄姊妹，真正的成长要从感恩开始，真正的感恩要从什么悔改开始。虽然说耶稣基督在传福音的时候并没有说天国近了你们要感恩，如果不是天国近了你们要什么悔改，因为如果没有深刻的悔改就没有深刻的什么感恩，没有深刻的感恩你怎么才能够行事为人与蒙恩的心蒙召的恩什么相称呢？各位弟兄姊妹啊，在这母亲节的时候，我也想啊给我的啊太太啊素云师母一个特别的礼物，我们能不能欢迎请她上来？啊，我还是要迎接她上来啊。是，啊，在这母亲节的时候啊，我首先是要啊在众人面前，也是在师母面前认罪悔改。啊，我觉得我作为一个男人。作为一个父亲，作为一个丈夫，在家中对这个母亲的职分的领会啊、尊重啊、配合啊，真的是不要说远远不够啊，要真的是啊，深深的悔改，深深的悔改。对对，你还要原谅我，继续让我做，继续让我做下去啊，好不好？好好好，哎呀，拥抱拥抱，啊，不容易，不容易不容易，好好啊。也特别啊，谢谢师母，也谢谢啊各位，我们靠着主的恩典啊继续前行，啊，希望我们如果在座你靠着主的恩典，旁边还坐着你太太，那你对她也要表示感恩，就说，贤德的妻子，贤德的妇人什么很多，唯独你超过什么一切啊，这也是我送给啊师母的最后的啊感恩和赞美。好，谢谢大家。我也在想，为什么上帝在圣经中设立了很多节日，逾越节啊，祝棚节，为什么上帝他的膀臂在社会中也设立了很多节日啊，包括这个母亲节，难道平常我们就不能够表示感恩表示赞美吗？平常我们有的时候也有感恩也有赞美之心，但是上帝特别借着这些节日来震动我们，来凸显我们，来使我们弟兄姊妹互相什么提醒，今天是母亲节，我们就应当更多的思考上帝设立的神圣的母亲的职分，何其尊贵，何其荣耀。不是说一般的家庭妇女，不是说挣钱多挣钱少，不是说常常柴米什么油盐，这是一个非常尊贵非常崇高的职分，因为上帝在这儿说和智慧妇人建立什么家室，欲望妇人亲手什么拆毁，
教会的败坏、国家的败坏，都是从家庭的败坏什么开始。家庭的败坏当然也包括我们做妻子的、做母亲的，也要尽自己当尽的什么职分啊！啊，当然我们做先生的、做父亲的、做儿子的啊，弟兄也要尽自己当尽的什么职分。但是毫无疑问，在上帝的计划中，没有姊妹，那上帝说那人独居什么不好啊？哪怕他和上帝有一个好的关系，但是上帝说你那人独居什么不好啊？所以说我们看到，哪怕人有父母，但是上帝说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什么联合，二人成为什么一体。所以说我们凸显在上帝的计划中啊，夫妻相爱的婚姻关系，以及其中妻子的职分，作为母亲的职分，确确实实是非常的荣耀，非常的尊贵，在家庭的建造、在教会的建造、在社会和国家的建造中，但是在整个世界的相爱和和平中，母亲都起了至关重要的、不可替代的什么作用。所以弟兄姊妹，让我们更多的能够思想能够感恩能够纪念，能够不断的更多的成全母亲这一崇高尊贵重要的职责。同时从属灵的角度，让我们也更多的思考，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同上帝为我们在天上的父，上帝借着他的大能的圣灵，借着他的圣言，要不断的借着教会的属灵的母亲是生养什么众多，通过传福音，通过各样的栽培，这也是神要改变这个世界、祝福这个世界的方式什么时候教会兴盛了，这个国家就会兴盛；什么时候教会混乱了，这个国家就会混乱；什么时候教会衰败了，这个国家就会什么衰败。说当耶稣基督传道的时候，面对这个以色列国，或者面对这个犹太民族，家破什么人亡，很快就要沦亡于这个罗马帝国、罗马军队的铁蹄之下。但是耶稣基督这个时候说，你们是地上的盐，世上的光，山上的城灯台上的什么灯。耶稣基督不是说用大量的时间来去组建政党，来改进军事装备，或者是建立大学，或者挣多少钱。耶稣基督是亲自传讲说天国近了，你们要什么悔改耶稣基督是亲自的来建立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说弟兄姊妹，我们要更多的回到上帝的计划。上帝要通过教会不是搞革命的，上帝通过教会不是搞经济的，上帝通过教会也不是搞一般的娱乐活动的，上帝那是通过教会做真理的注视和什么根基。上帝用他的真道来重生了我们，上帝用他圣言的种子来重生了我们，上帝通过教会传讲真理，用真理来滋养他属灵的什么儿女。和弟兄姊妹，我们在主的家中也要更多的体会天父的旨意，更多的弟兄姊妹之间要彼此什么相爱。在今天的分享中，我就会给大家讲到智慧与建造。讲到家庭的建造的时候，有三个方面当然说来话长，但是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三个方面：家中什么有主，家中有序，但是更重要的是什么，家中有爱，然后最后我们以智慧之爱心来建立家庭。弟兄姊妹，当我们讲到真正的智慧的时候我常常用八个字给大家来总结就说人教心学法治德政。然后我们一道来讲的智慧是有两个方面，一个方面的智慧是 theoretical wisdom， 叫理论性的智慧，或者是思想性的智慧；第二个智慧叫实践性的智慧，或者是行动性的智慧。因为所传的智慧就是告诉你什么是真正的幸福，什么是真正的上帝，什么是真的。第二个方面，既然有真幸福，既然有真上帝，既然有真的，我怎么才能够得到真幸福，我怎么才能够得到认识真正的上帝，
我怎么能够在这个人世间得到真情真爱？弟兄姊妹，智慧，人间的一切智慧无非就是这两个方面啊。一个方面是 what， 为什么 live， 到底我们为什么活着。第二是 how， 为什么 live。 第二是到底我们应当如何什么活着。所以说不管你用什么名堂什么名义出现，智慧就是两个方面啊，到底什么是真正的幸福。第二个方面，到底应当如何得着，如何实现，如何传递真正的幸福。在箴言四章的五到八节说，要得智慧，要得聪明，不可忘记也不可偏离我口中的言语，不可离弃智慧，智慧就护卫你，要爱他，他就保守你，和智慧为首，所以要得智慧，用你一切所得的去换聪明，高举智慧，他就使你高升，怀抱智慧，他就使你得什么尊荣。这个方面简单来说，人可以，哎呀，你要守住你的家庭啊，你要守住你的孩子啊，你要守住你的财产啊，但是智慧能够保守你的命。很多人为了家庭，为了升官什么发财，不仅是穷家荡产，反倒误了卿卿什么性命。所以说你能够啊，我达到这个，我得到那个，但是谁能够保守你的生命呢？真理智慧能够保守你的生命什么本身。好的，兄弟们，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第二章第六章第七节也说，说在完全的人中我们也讲智慧，但不是那些世上的小智慧小聪明，而是来自上帝的大智慧大聪明。这个大智慧大聪明就是上帝要借着耶稣基督从童贞女玛利亚什么所生，然后在那小小的马槽中的婴孩，他将来他就是改变这个世界，拯救这个什么世界的。所以弟兄姊妹，认识上帝，认识他所差来的独一的救主耶稣基督，这就是大智慧，这就是大聪明啊！这个智慧这个聪明本身是赐给我们完全的真正的保守我们的什么生命。当我们讲到人教的时候，我们从智慧的角度讲，就是要更多的认识上帝，更多的爱上帝，或者是我们用四个字来总结来说，什么叫人教？人就爱人，但是圣经讲我们不光要爱人，还要爱上帝，所以我们用四个字概括，叫爱主什么爱人。第二个方面，当我们讲到新学的时候啊，耶稣说你若不重生就不能进神的国啊。然后在罗马书上也讲到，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什么改变，这样我们就能够查验何为上帝纯全善良可喜的旨意。所以从新的角度来讲，我们要重生，我们也要什么成圣。还没有信主的人要重生，已经信主的人要分别什么为圣。无论如何你要保守你心，因为一生的国效是有心什么发出的。然后第三个方面，法治。法治说起来就是上帝赐给我们一个标杆，上帝赐给我们一个标准，让我们能够攻克己身，分别什么为圣。所以弟兄姊妹，只有当我们按照神的道路去行的时候啊，圣经经常讲神的道路高过我们的什么道路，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什么意念。圣经从反面还讲，有一条路人以为正，最终是通向什么死亡。当讲到世间的人的时候，说个人偏行什么极路。说弟兄姊妹，当讲到真正的道路的时候，耶稣就说我是道路，我是真理，我是生命，若不见着我就没有人到什么主那里去。说道路的问题是非常重要。我们中国人有的时候讲，哎呀，这人是误入什么歧途，然后有的时候我们说歧路什么亡羊，有的时候我们教训我们的孩子弟兄姊妹，互相鼓励，你要走正道啊，
不要走邪道啊！这个正邪之分是什么？什么叫罪？什么叫义？什么叫是？什么叫非？判断是非、正邪、真假、善恶的标准，就是上帝的什么律法。如果没有了基本的法度，那就像在美国这个社会中一样。那我们看到同性恋呀、变性啊，到底什么是合法的？到底什么是不合法的？原来合法的，可能就会变成什么不合法的？原来不合法的，又经过一定的宣传，经过一定的操纵，又变成了什么合法的？因为按照人的心意，按照人的标准，人心本身是无底洞的，要从人的心中找标准。为什么同性恋是合法的？因为他心里喜欢同性恋啊。那我心里喜欢杀人，那可以不可以？那人的心比万有都什么诡诈，有谁能测透呢？我们不能够根据人心，甚至我们不能够根据人性而设立法度，因为人心是扭曲的，人性是被罪污染的。我们不能够用那些被扭曲的、被污染的，反倒来作为衡量正邪、真假、是非、罪义的什么标准的。好，弟兄姊妹，上帝赐给我们律法是让我们爱主爱人，上帝赐给我们律法不是让我们论断别人、伤害别人的，是让我们像保罗讲的一样，我乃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恐怕我传福音给别人，自己反被什么弃绝了。然后最后第四个方面叫德政，德政就是效法耶稣基督，就是活出耶稣基督那荣美的品格。所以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这个新造的人完美的理想的生活的样式是什么？就是效法耶稣基督。弟兄姊妹，其实今天很多概念和传统的欧美的文化和传统的圣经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啊！人在不断的试图 redefine 重新定义婚姻，从原来的婚姻是一男一女、一夫一妻、一生一世，到现在的婚姻啊，一男一女啊，一男一男啊，一女一女，一男二女，一男三男，一男两狗，一男两马，两马两狗。因为丧失了上帝的标准，那就中国人讲没有规矩不成什么方圆，那就乱来乱说。所以说我们看到这是非常什么可怕的啊。然后我们看到啊，这个礼拜四的时候啊，我们也主持一对啊新人的婚礼，那我们特别感恩。但是我讲到的时候，我第一句话就说到啊，因着罪的影响，在婚姻中我们要经历很多什么艰难。同时我们也为他们感恩，在现在这个时间，如果在上帝面前还要立约，哎呀，我从此一男一女、一夫一妻、结为夫妻，直到不管贫穷贵贱、生死什么祸福，直到死亡把我们分开。现在人一男一女在上帝面前、在公众面前、在教会面前这样庄严立约结婚，容易不容易啊？这现在也是神迹奇事。如果你这样做，就是神迹奇事，就是上帝的大能、上帝的恩典在你身上。否则的话，很多人不结婚，很多人似乎结婚了是同居啊，很多人似乎领了结婚证，但是也从来没有在上帝面前领受上帝的祝福，从来也不晓得丈夫到底是做什么，妻子到底是做什么，夫妻如何彼此相爱，如何彼此珍惜啊。发婚了就结婚了，清醒了就离婚了。所以说我们看到，如果我们不归回圣经，如果不归回神的标准啊，实在是啊，最后就是空虚混沌，渊面什么黑暗的。他的兄弟们，当讲到幸福的时候，现在真正的幸福，哎，我想吃麦当劳，我一定要去吃麦当劳，就像小孩子一样啊，我的小爱儿子一样，爸爸，我一定要去吃麦当劳，你不要让我去，我马上就哭。我一要吃麦当劳就哭。现在你看小孩子就是过把瘾就死啊，马上得到满足，如果马上没有得到满足，立即就翻脸不认人。
我现代人把幸福都当作感官的满足。哎，我眼睛看到这个了，哎，很开心。啊，我手摸到这个了，很开心。我吃到这个了，很开心。啊，我去旅游了，很开心。但到底什么是真正的幸福啊？现代人就把幸福当作马上、立即，我的感官想得到的，我马上得到什么满足，就找到感觉就等于幸福。但是，在古典的文化中，或者在基督教的文化中，什么是真正的幸福啊？真正的幸福不是你一天满足了，真正的幸福不是一年满足了，真正的幸福是实现一个崇高的目的，是塑造一个崇高的品格，是完成一个崇高的使命。人生有崇高的目的，崇高的品格，啊，崇高的一生。所以这样，当保罗在回头看的时候，啊，该打的仗我都打了，啊，该跑的路我都跑了，该守的真道我都什么守住了。有品格，有目的，有使命，这才是真正经得住时间考验的，真正经得住上帝考验的，真正颠扑不破的，是用珍珠宝石建立的什么工程的，这才是真正的幸福。现在有多少人把幸福和品格连在一起？有多少人把幸福和使命联系在一起？有多少人把幸福与为了品格、为了使命，我甘愿牺牲自己？有多少人把这个幸福和牺牲联系在一起？那耶稣基督在这个世界上道成肉身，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什么舍命？那耶稣基督所祷告的时候，不要按照我的意思，唯独按照什么你的意思。耶稣在这世界上，我来了，你的律法、你的使命刻在我的心中。耶稣基督就是一生一世没有追求他个人的感官的满足，追求的是上帝心意的满足，追求的是使命本身的完成，追求的是哪怕他面对试探，哪怕他面对诱惑，哪怕他自身也有很多软弱，哪怕自己流汗如大雪点，但他没有什么犯罪，这就是一个完美无瑕的品格的。各位弟兄姊妹，真正的幸福是知道有一个崇高的上帝，是知道人生有一个崇高的目的，是要真正投入这个崇高的使命之中，一生一世死而什么无憾，无怨什么无悔，这才是真正的值得追求的崇高的什么幸福。好，弟兄姊妹，我们第一点讲到家中有主啊，感谢上帝，还是把序言部分讲完了。好，当我们讲到家中有主的时候啊，我们讲到四个方面。第一个方面，自家啊，自家有的时候是指个人的 啊你不要抛弃自家的保障，或者中国有的时候说不要骑的驴什么哎找驴，哎，到底你自己所珍惜的是什么？到底你自己认识不认识主？到底你自己在上帝面前有没有满足的喜乐？如果你没来到上帝的面前，一切都是表演。如果你没有在上帝面前得喜乐，没有人使你喜乐。如果你没有在上帝面前得满足，世界上的一切受造之物，你得到了整个世界，你得到了整个宇宙，都不能够使你得满足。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个人是否心中有主啊？第二点，小家，我们夫妻与上帝的关系如何啊？我们能不能啊，就像约书亚讲的一样，至于我和我全家，我必定侍奉谁啊？耶和华。我们有没有夫妻一起祷告的时间啊？夫妻一同认罪的时间啊？夫妻一同散步的时间啊？夫妻一同啊在教会中参与事工的啊体验？所以弟兄姊妹啊，这个啊家庭小家和上帝的关系是非常重要。然后第三点是大家，哎，教会是为上帝为我们设立的一个大家庭啊，在这个属灵的家庭中，我们人人耶稣基督是我们的元首，我们人人都是身体中的一个什么肢体，每个肢体都是不可缺少的，每个肢体都是至关重要的，每个肢体都应当各就各位，各尽什么其职。不要说别人做了什么，不要说别人得到了什么，到底你应当做什么？
到底你为这个教会奉献了什么？到底你为上帝，到底你为弟兄姊妹的灵命成长，你奉献了什么？弟兄姊妹，我们作为一个家庭和上帝的关系也是至关重要，但是不管是我们个人的自家，还是个人的小家，还是我们这个主恩基督教会这个教会本身，但是最重要的是我们今生今世都是在世什么积聚的。我们要早晚就像昨天我们迎新会有的弟兄姊妹说，哎呀，我在横顿，或者是我在这个地方我住了30年20年了，本来我在哈尔滨或者我在北京住的也不过10年20年，结果这个地方成了我们的不光是第二故乡了，如果从住的年数上来讲是第几啊，第一故乡。但是我们在中国能住多少年？我们在美国能住多少年？30年40年70年80年都是转眼什么成空，如飞什么而去。今生是来生的预备啊，今生是来生的道路啊。我们不要仅仅局限于今生今世，有车了，有房子了，有地位了，从来没有想天上的事，从来没有积攒财宝什么在天上。从来我们到欧洲去很好啊，到耶路撒冷地下的这些旅游都可以得见上帝的创造，但是有没有走天路的概念？有没有晓得我们一生一世就是一个 journey to God， 我们一生一世就是一个心路历程，我们一生一世就是从我们的自家小家大家都能够得见上帝的膀臂，得享上帝的同在，与上帝同行，最好能够发自内心的说，主啊，你世世代代就是我的居所，你世世代代就是我的归属，你世世代代就是我的追求，你世世代代就是我的满足。弟兄姊妹不管我们个人家庭教会总是不完美的，但是我们要看着主的恩典来不断的认识神，不断的经历神不断的在这个灵程上天路同行彼此为伴互相搀扶彼此共勉这是家庭包括我们教会做一个家庭非常重要的功用。第二个方面，我们讲到家中有序，家中有序我就给大家讲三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叫圣俗有序，当然我们不要把圣俗截然分开，但是有的时候还要适当分开。你比如说礼拜天的时候，那如果我们应当分别什么为圣，我们应当个人祷告，家庭祷告，到教会来敬拜。如果礼拜天你去打球了，礼拜天你去赌博了，礼拜天你到街上去随便逛了，那就太叫 secularization， 那就是世俗化，而不是 sanctification， 而不是成圣化。那弟兄姊妹，虽然我们不主张绝对的圣俗而分，但是圣的还是圣的，俗的什么还是俗，有一定的圣俗什么之分的。各位弟兄姊妹，在教会生活中，耶稣明确吩咐说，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什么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各位弟兄姊妹，有的时候我们常常每个人家里要教育孩子了，孝敬父母了，夫妻关系了，都有很多的挣扎，很多的学习，很多的投入，很多的忙碌，是否等到这些一切问题都解决了，我们才能读经，才能祷告，才能奉献，才能到教会里来呢？不可能的，因为这些问题是一个过程的，永永远远不会一步什么到位的。而且这有一个秘诀，你越是盯着这些问题不放，越是永远没有突破。当我们从夫妻的关系中走出来，当我们从这个子女的关系中走出来，从我们的困境中走出来，主啊，在你没有什么难成的事，这个时候我们才真正走出了自我，打破了牢笼真正因着神的真理得享什么自由的。弟兄姊妹，在马太福音第六章耶稣也讲，要先求神的国，先求神的什么义。所以说我们确确实实作为基督的门徒，首先不是别的，首先就是基督的门徒，首先就是要跟随耶稣基督，首先就是学习耶稣基督的教训，效法耶稣基督的作为。我们第一个首要的重要的
从头到尾的身份就是基督徒，这个方面我们要活出这个样子来。啊，第二个方面，长幼有序。什么叫长幼有序呢？我们看，首先要孝敬父母，啊，使你得福，在世长寿，这是第一条带应许的诫命。啊，第二个，圣经也讲，人要离开什么，父母，啊，二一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什么一体？这就是说，父母固然需要孝敬，但是父母不能够辖制年轻一代。父母不能够为了自己的幸福而破坏子女的什么家庭，啊，这一点在中国传统社会中盛行不盛行啊？非常盛行。过去像我们山东的男人，不是要找对象的，是给妈妈找个好儿媳的。所以夫妻关系从来不放在什么第一位的，而且我和我妈的关系，我们是血缘关系呀，啊，和你。是什么关系啊？是说话的关系，说得通就在一起，说不通就崩了。所以很多夫妻就是这样吗？沟通了是知己，啊，是鸳鸯，说不通了就是冤家，冤家路窄。所以我们看到，我们在中国传统文化中，始终我们注重家庭，但是我们注重的家庭，也注重家庭的次序，但是我们始终没有把夫妻关系放在应当放到的这个重要什么地位的。虽然说我们要孝敬父母，但是父母和自己还要保持一定的合理的关系，合理的什么距离啊？该怎么孝敬父母怎么孝敬父母啊？该怎么教育孩子怎么教育孩子啊？但是神造万物，各按其时成为什么美好。然后还要夫妻有序，很多的夫妻打架，你看不起他，他看不起你，你不服他，他不什么服你。其实说起来，夫妻之间啊，不管这问题那问题，最后就到底听谁的，到底应当怎么办呢？所以圣经说，你们做妻子的当顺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顺服主，因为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啊，弟兄姊妹，姊妹顺服自己的丈夫容易不容易？不容易。但是丈夫爱自己的妻子容易不容易？也是很不什么容易的。没有一个丈夫的职责不容易，妻子的职责什么也不容易。所以在前面讲，你们要在基督里彼此什么顺服。如果我们不是在基督里彼此相爱，如果我们不是在基督里彼此顺服，爹死娘嫁人，个人什么顾个人，那最后大不了就是分手啊。所以说弟兄姊妹，我们一定是在基督里彼此什么相爱，在基督里彼此什么顺服。丈夫不能够辖制妻子，妻子也不能够辖制什么丈夫，应当丈夫和妻子各就各位，互相成全，一同享受上帝赐给我们的生命的什么恩典的。好，然后我们看最后一部分。好，弟兄姊妹，家中要有爱，家中要爱上帝，要彼此相爱。甚至当我们讲到教会的时候，教会最大的特征不是圣洁，圣洁是我们的理想，圣洁是我们的追求。你们要圣洁，你要圣洁，我要圣洁，因为非圣洁就不能见什么见上帝。那圣洁是我们的理想，圣洁是我们的追求。但是我们在彼此相交的时候，耶稣说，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其实不是新的命令，是什么命令啊？你们要彼此什么相爱。如果我们光用标准看对方，那就要把对方扫地出门。如果没有把对方扫地出门，你自己被扫地什么出门，那这日子就过不下去了。但是弟兄姊妹，当我们彼此相爱，互相体恤的时候，我们才能够一同追求什么圣洁。所以弟兄姊妹，在我们最后的劝勉中，我们要以智慧的爱心来建立家庭。如果智慧没有使你有爱心，那这个智慧不是真正的智慧，这个智慧只不过是 head knowledge， 头脑里冷冰冰的知识，没有任何温馨，
没有任何热度，也不能够造就什么别人。但是如果我们的爱心却没有智慧，那我们的爱心就是盲目的，我们的爱心甚至是狂热的，我们甚至像犹太人一样爱上帝，但是不按照真知识，甚至把耶稣基督钉死在什么十字架。所以在这个方面，我们头脑要冷静，我们的心灵要什么火热。很多人头脑发热，心里发冷，这是很可怕的。头脑要冷静，心里要火热，头脑不要发热，不要大头啊，心不要冰凉啊。和这个方面有它的次序。兄弟兄姊妹，我们就讲到四个方面。当我们母亲节的时候，当我们讲到建立家庭、建立教会的时候，首先求主赐给我们对上帝的敬畏之心、顺服之心。如果我们不怕上帝，你还怕谁？如果你不尊重上帝，你还尊重谁？如果你连上帝都不顺服，你还服谁？说弟兄姊妹，为什么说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呢？如果你连上帝都不敬畏，那一点点智慧都什么都没有，都是狂妄，都是骄傲，都是愚顽的。然后第二点，要对人有尊重珍惜之心啊。你看到圣经讲，做妻子的要敬重丈夫，俺的弟兄很高兴，把妻子应当敬重我。但是圣经也讲了，在彼得前书三章七节说，妻子和你一同承受生命的恩典，所以也要敬重什么妻子，而且妻子要敬重丈夫，但是丈夫应当更敬重什么妻子，因为这儿讲得非常清楚，因他比你什么软弱。做母亲的怀孕，做母亲的生孩子哺乳，最起码在这段时期需要不需要真正的男人丈夫父亲的保护，需要不需要？当然需要。那在这段时间我们能说，哎呀，妻子比我更刚强，我不要管他，他能够生存，不能这样。小弟兄姊妹，这是实实在在。然后我们看到第三个方面，要多为对方感恩祈祷，要少对别人指责什么抱怨啊。这个方面包括我自己啊，我们也要更多的认罪悔改啊。有的时候一个越是这个明谋善赖啊，然后这个好像这个眼睛越亮，人越聪明，做的事情越多，你越追求圣洁，你越容易看到别人的什么短项，越容易在别人身上什么找毛病。这就是法利赛人的问题。法利赛人是敬虔派，法利赛人是追求圣洁的，他越敬虔越追求圣洁的时候，越容易假冒什么为善。所以加尔文写的基督教要义的时候，里边二三十处讲到基督徒，很多时候我们会假冒什么为善。所以我们要自己要警醒，要求主怜悯我们，使我们能够胜过这个问题啊。第四个问题，我们要共同追求圣洁，追求卓越，要在耶稣基督里长大成人。耶稣基督对我们说，你们要完全，因为天像天父完全一样。我们要成为圣洁，要摆脱那些卑贱的事情，要做贵重的器皿，要成为圣洁，要合乎主用，要预备被主重用，行各样的什么善事。好，我们祷告。天父上帝，我们向你献上感恩和赞美。主，求你使我们心中有主，家中有主，心中有序，家中有序。求你使我们心中有爱，家中有爱。主，我们再次承认我们对你的敬畏，对你的顺服，我们彼此之间的相爱，我们常常有亏欠，常常有不足，甚至常常犯罪得罪人，伤害人也得罪你。主，求你开恩可怜我们这些罪人，赦免我们的过犯，忧伤痛悔的心你必不轻看，医治我们，缠过我们，好使我们靠着你的恩典能够继续前行，彼此相爱。祷告祈求感恩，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